先将踏板下方2个螺丝旋起，朝箭头方向推并取下外壳。取下侧盖，换边螺，正面有拉杆，记得先拉出一段才不会卡住。重复一次前面的动作。将固定轮胎的4颗螺丝旋起，将主机板盖子4颗螺丝旋起，拔掉电源、或耳线。取下轮胎，取下内胎，仔细检查外胎有没有钉子残留。可以放心装内胎螺。内胎装完要检查有没有皱褶哟。稍微充气后再次确认有无皱褶。
将外拍赛回。充完气后就可以依序装回窝。大功告成。